咿呀咿你乌鲁布拉你瓦鲁里呀耶稣里呀耶稣伊那伊那那那伊那那咿呀咿呜。我是江苏扬州人，我跟江泽民是同乡，但是那个地方我从来没去过，连它长什么样我都不知道。我们家客厅放我父亲一张照片，就是在慈湖拍的一张照片，到现在为止还是放在就我家的酒柜正中央这样。我就回去看到那张照片，我就觉得，其实我大概还是能理解，就是父亲对于国家他的，因为他是跟着军队过来的。我爸过来的时候好像才19岁，跟着他追随的领袖，跟着部队这样子来到一个人生地不熟的一个陌生的地方的时候，那他心里对于那个东西，那个依赖一定是很强烈的。那我相信他也是很希望，就是有朝一日中华民国可以三民主义统一中国。对他来讲，那个一定是他除了看到我们2个儿子长大以外，可能那个是他最大的毕生的梦想。杨牧老师的诗作是里面描述一位法律系毕业的青年写信给杨牧老师，问他公平和正义的问题。那时我忽然有一种挫折感，好像诗里面讲的法律系青年就是我。尤其是读到其中一句“母亲没看过的地方才叫故乡”，看到这句突然受到很大的震动。我的解读是，母亲象征我们的归属，也是我们成长的这片土地的化身。那母亲没有看过，意味着一种不踏实的、被支配的认同想象。即使我与诗中主角的出身不同，但很讽刺的是，我与我的父母在我们所见所闻、触摸得到的这片土地土生土长，可是我们也一样永远看不清楚故乡是什么样子。我是谁？一个简单的问题，对台湾人来说，却从来没有简单的答案。1945年，一群在婆罗洲战场的台湾籍日本兵，因奉命虐待澳洲俘虏，战后遭判重刑。在日本服刑期间，因为是台湾人，无法获得与日籍军人同等待遇。服完刑役之后，选择回到台湾的人，又因当过日本兵，被视为具有皇民化思想，遭国民政府长期监控。1946年，大战结束，台湾女医师蔡阿信
想从加拿大回来台湾。他到中国大使馆申请护照，却因为他的出生地是台湾，被视为是日本人，而遭到拒绝。特殊的历史际遇，1个世纪以来，台湾人民在台湾人、日本人和中国人3重身份中游离不定，纠缠不清。我曾祖父啦是湖南人，我的曾祖母是卑南族，我祖父是在台东出生，所以我祖父就没有认同的问题。那我父亲他是受日本教育，修高等学校，一个做日本的检察官，所以相当正直的人啊。所以他看到国民党来了以后，那种228的那个屠杀事件。因迄辈人拢知影嘛，所以他们常常在批评国民党，因为几朋友来做伙啉酒开讲泡茶，都是咧批评国民党。我听了就一肚子火呢，所以我就跟我父亲蛮疏离的哈，就是感觉讲，我爸爸跟我无同国的安尼吼，然后我感觉伊很不爱国。我认为，如果我们以年纪来讲的话，会在认同上面比较模糊的，应该是35岁到55岁这一块，有很强的这个国民党教育的这一个党国教育的这一个洗脑的世代。咱的教育上大的生病了、病态，没有教导我们的孩子好好的去了解、去认识我们的土地，所以造成咱人民大汉了足大的迄种痛苦、困扰。就是我是谁？我18岁以前是中国人，读国立殡仪馆的教科书长大。充满了中党爱国的思想。万里长征，万里长征外，你是故乡。高粱飞，大豆香，别的花枝上赞扬。可1年级，我们老师就说。你们要好好读书啊！你们赶快好好读书啊！将来我们解放，但他不讲解放，我们反攻大陆之后，我们将来反攻大陆之后，你们都要当县长的。你看大陆这么大，这么多省，这么多个县，他们都没读书，他们都，反正就是他们很糟，他们就没有知识水准，都没读书，要靠谁？就靠我们呢。所以叫我们好好读书。我小学1年级，我印象好深刻。我那时候觉得，真的，我以后要当县长。我还回家跟我妈说我要当县长。其实小时候我们这个年纪都会有经历过那一段，就是老师一直跟你说，大家是炎黄子孙，我们是中华民族。对，其实我们小时候也是有被老师这样影响，然后
也会常会说我是中国人，要当个堂堂正正中国人。对啊，那在我们从小的教育，像他刚刚讲的，我们从小的课本就是教导说我们是中国人啊，什么什么，然后我们去背了很多的书，里面很多中国历史啊，什么中国什么夏商周啊、五代十国什么，你就一路背下来。可是台湾的历史很少，在音乐上面、文化艺术上面也是，我们不会知道台湾有什么有名的画家或者艺术家，然后你可能只知道林怀民，你可能只知道张大千，你可能只知道这些人。然后就觉得蒋公很伟大，然后回去又跟我爸说，我们蒋公好伟大，就有被我爸骂，因为我爸年轻的时候有参加过党外的运动，他说你们老师都乱教，然后就说那课本都乱写。到最近都还有这个例子啊，就是我们说国土起于哪里，对不对？南到真母暗沙，然后到什么喜马拉雅山，哇！我这辈子什么时候去到真母暗沙啊？那小孩做高中的考卷，还有什么南起我们的国土南起南到真母暗沙，那小孩就突然说：“老师啊，真母暗沙是伫倒位啊？”我那边有一条河，叫达瓦兰溪，我的部落世世代代的部落以这个达瓦兰溪为这个就是母奶孕育发展延续啊。整个原住民族的思维是很简单，就是在他所生长的这块土地成长认同，就这样而已，是这么简单。伊想怀念古早的面地那，两山市的香花，烧甲赤炎炎，烦恼也会面红红。这是写给我阿公阿嬷的歌。我从小生在邦嘎。长在邦嘎，到现在也还一直住在邦嘎。如果可能，我希望一辈子都不要离开它。新都行来青草下，闻着日本时代的繁华。阿公牵阮的手，是粗粗的目。过土骹，喊一个有遗憾阿嬷。应该是我大一的时候，那时候《悲情城市》上演。我到现在《悲情城市》在大家心目中有它的评价哦。可当年对我而言，去看《悲情城市》有一个很强烈的冲击，就是因为他谈228事变。那在我的记忆当中，从来没有228事变这件事。那你看那个电影演得这么激烈，然后还有这么多人要逃命，还有这么多状况，突然想到奇怪，这是发生在哪里的事情？你很疑惑，然后才发现台湾有228事变这件事，我才开始回头去看说这段历史是怎么一回事，那个对我来讲很惊讶，然后我就回头想说，到底是谁在骗我们？为什么会这样？我有被骗吗？我从那个时候开始比较强烈的去重新检视。我的国家的行程是什么？国中的时候都会做一个叫籍贯调查，就是班长啊，就是台上问说，闽南人什么举手，什么东西，外省人举手这样子。但是我记得很清楚，每次班长在做这个调查的时候，问到是外省人的时候，我都很不想举手。为什么不想举手？那这个东西是经过我很多年之后，我练过台湾历史之后，我才讲一下说，我那个时候为什么不想举手？
那是因为我代表的族群曾经是这个土地的加害者，曾经是这个土地的权贵。但是这个东西，这个认同一直在我身上，迂迂回回、曲曲折折这样子好多年了。那直到有一天，我听到陈明章的歌，我会流眼泪。那个时候我就知道，我的认同问题已经解决，我就是台湾人。哇！我读延平中学。延平中学是白色恐怖的时阵，互国民党关啊，下校关起来。所以讲内底有一寡老师，伊咧教的时阵，伊就会甲你讲，这个教材是有着考试，你家己爱有辨别是非的能力。我就开始一直看册，看足济，开始发现讲，这个教材啊，足问题足大的，甲国际的这个学者讲嘛无共款，甲在地的这个历史嘛无共款。我其实是足大的挣扎，因为这等于是否定我家己这几年读的册，我用遐侪时间去读，我用遐侪时间去思考，去认同。对我来讲，要否定我的这个人生啊。对我来讲，最大的转捩点，也许是有一次我看到王玉德的自传。然后他讲到他在高中任教的时候，他编了一出舞台剧。那舞台剧的内容是说，在一个岛上面呢，住着一群居民。然后本来他们是被一群从甲国来的人管，然后后来呢，甲国的人被乙国人赶跑了，乙国的人又来管这个岛上的居民。然后可是这个岛上的居民，他们被乙国的人管了之后，他们就觉得开始怀念甲国的人，说还是他们以前管的比较好。可是有人就出来讲说，不管是甲国也好，乙国也好，我们都不应该被管，我们应该做自己的主人。那我看了王玉德自传里面关于他编的这个故事之后，我就觉得这是一个台湾认同的过程的缩影，就是台湾过去曾经被殖民，但是不管是哪一个国家的人到台湾来殖民统治，我觉得都不如我们自己做主人的好。因为我很喜欢看历史故事，然后小时候老师讲那些中国历史故事，我也觉得很有趣，但是我对台湾历史都不懂。后来看到李晓峰老师那本书之后，我就想说，哇，怎么跟老师讲都不一样。从那个时候开始，我会觉得我们以前的历史课本其实还蛮病态的，因为以前历史课本有一章都会讲说，我们是怎么去汉化别的民族，把他们文化消灭，然后这样很伟大，就是逼迫他们放弃他们胡人的语言，讲汉语，然后逼迫他们不要穿自己的衣服，穿汉族的衣服，然后会觉得这样是很值得鼓励。但是现在看来，这是很病态的一件事情。那当我多看了一些书，然后听了一些地下电台，或者是多认识一些曾经遭受到政治迫害的人之后，我才知道过去我受的那个教育是多么的虚伪，然后编织这个虚伪的教材的政党，它其实是非常不义，而且充满了谎言。那我觉得看到了这个政权它背后编织这些故事的企图心之后，你才会知道他们是在压抑台湾认同的。那因为这种压抑，所以台湾认同会更出头。后来，兴业以陈文成事件为主题，写了一首诗。有人教我公理和正义的答案，呼应养母。有人教我公理和正义的答案，20年拾级而上。命案现场旁图书馆内，一列列齐整的泛黄如窗外人行。我顺其昂扬依旧的目光翻阅辨识，墙角一张20年前的地图，搁浅于数位化的脚步中。长安和日头哪个远？他们都说海最远。有人一辈子也到不了那个被海洋凝视的自己。
1个世纪以来，台湾人在反抗异族统治、争取民主自由、追寻公理与正义的过程中，逐渐形塑出自己的国家认同。我77年读高中，迄阵读高中意思就是下学读啥，阮都无爱读啥，所以拢家己去找册来读。嘛，足侪人斗阵咧问讲，台湾是啥物世界是啥物，要做啥物款的人。但迄阵还无到国家认同，迄阵还咧做的是讲，咱需要啥物款的社会，咱仰望啥物款的社会。伫这个过程内底，我选择了认为台湾是真独立的国家。我是到开始有接触到社会运动的时候，然后开始理解说台湾这块，从土地上去反映说我是台湾这块土地的人。然后我才想说我是台湾人。你想要其实很简单，你就在地，你住在台湾，当然是以台湾为主轴为轴线的这一个几百年，或是包括原住民在内几千年的历史观嘛。所以说那个是最单纯正常的一条，就是花了很多时间阅读以后，你回来的是一个最淳朴的一件事情。你若无国民党给你控制，没有各式各样乱七八糟的试图政治上面的影响你的话，你回到最简单的一种在地的一个认同。其实我们那时候组团，老实讲就不是为了商业，不是为了赚钱，我们是为了理念。我们只是把音乐当做一种我们去抗争的工具，或是宣导理念的一种工具。从东京到台北，再来到纽约，我们的脚步从来不停歇。巡回的武器是音乐，made in台湾的纯正口味。我们会想要让大家多了解一点，这就是台湾的音乐，这就是台湾的生命力，这就是台湾的创作。我要你听到明了，知道台湾的荣耀在这 right now。我们会希望用自己的母语来创作，让大家觉得好听的音乐，让它反过来，甚至让外国人来学台语，来学客家话，让他觉得这是很好听的语言。然后我们可以去追求哈韩哈日，我们也可以让外国人，让我们小孩子来哈台才对。咱是台湾这个国家，每创作你讲听无，听到日本、韩国山顶咧叽叽叫，大家哈日哈韩做阵卖怨叹，做伙拍拼，外国人拢来哈台湾。从我们的歌里面，我们可以让很多的小朋友会觉得说，台湾的传统音乐原来那么好玩，它可以变成那么流行的一个音乐哦，原来台湾传统音乐有那么冲的感觉哦，对啊，这样就很好。我们走不停留，环游世界5大洲，就像披萨先生5换我们走遍全球。但是你不知影，我们来自都是共对人，起码要清楚。去年，我们去多伦多表演的时候，
然后那个场地是一个很多观光客来往的地方，所以台下坐的很多也是路过的观光客。我们唱到有一首歌叫做你的名字叫台湾人，然后我们唱完了之后，我们就说台湾是一个国家，它是一个美丽而漂亮的独立的国家。我们讲完以后，很多台湾的留学生非常开心。新竹牌有啥？我来做好个你中破蛋嘛，有听过台湾故乡较早是番啥？到底我是好佬还是西拉雅？有啥啥？不过会当确定阮的名叫做台湾人。要嘛，Thank you， 小妹，阿里巴巴，好，所以我要跟大家就是说，后来这个认同都变成我一个很重要的，不管在学术研究、博士论文或者是创作上，都是我很重要的一个主轴。那我发现这个不是个人的问题，我发现在学术研究上最好的作品，在我们的文学里面、人文研究里面最好的研究跟最好的学者，他们永远都不会离开政治，不会离开认同，不会离开意识形态这几个 term， 这个都是最中心主轴的议题。也就是说，你要研究做得深，这些东西你都必须要去碰触，而且你要做得扎实，那你的学术才会有分量，才会有深度，否则你都只是在上面很肤浅的浅层而已。好，所以这变成认同跟我刚刚讲的 ideology 或者是 political 的东西，就变成是我每天都是要存在、要面对，在研究上或者是在创作上。我记得有几次很有趣的经验，就是说当我写出来，我写说我也是照着写 Mainland China 这样子，好，那我们老师就把 Mainland 划掉，而且他那个划掉，你可以清楚感受他的情绪，就是写这干嘛这样子，然后就看到第二个再划掉这样子，他也不说什么，他就划掉 China 就 China， 什么 Mainland China， 好，我可以感觉到那个声音。可是当我回来看到那个字的时候，那个一撇其实对我很大的反应，就是你被拿一个皮鞭打了的那种感觉，就觉得说，我怎么又没有意识到了，我又在做一个 copy 的动作了，这样子。那他给我的这些动作，其实都给我很多机会去思考说，一样的，我是谁啊？我来自哪里？我为什么要 Mainland China？ 我这代表了什么意思？当我讲 Mainland China 的时候，我是怎么 position 台湾的，或者 myself 的这样？你看，我已经活到30几岁了，我还是需要一个外面的人来提醒我这些用词、层次本身产生的问题。我们就这样一直找事情做，不然没有依靠活下去。有位本来当医生的营友，绘制了一份很详细的星座图。他常在夜晚熄灯后，教大家认识星座。他说，认识星座，哪天你们要离开绿岛，即使游泳都可以靠着它，找到回去台湾的方向。高中的时阵，我组团啦，玩音乐，拢写啥拢感觉无啥物感动，也袂去找到一种真正有一个足强的力量来支持我来做创作的这种元素。但是对台湾开始有认同了后，我不管是读原住民的神话啦，然后读任何的这个土地发生的代志，其实拢就有感动的。所以虽然中间有一个要自我否定的过程，但是我觉得很值得。我找到那个认同很值得，我嘛感觉讲就 lucky 的，因为我是感觉，因为我伫台湾，我才会开始发现讲在地的物件是遮重要，我才
叫感动，经过一个挣扎，经过一个自我抗争，体内的战争，才挖掘出最真的东西了。啊，你这物件提出来了后，欧洲人、美国人，因就会感觉这最重要的啦，因为对因来讲，因嘛是写家己的物件，啊，看到亚洲人开始写家己的物件，伊当然就会 admire， 啊，嘛会想要 follow。台湾的民主化的过程，其实伴随的是一个台湾主体意识的一个成长，也就是台湾认同的成长，台湾人意识的一个成长啊。那尤其是这3年来，在国民党重新执政的情况之下，我们也发现说这样的趋势，它也并没有太大的减缓啊。那我如果以这个2009年。这个《天下》杂志它的一份民调可以看出说，有62%的受访者认为自己是台湾人啊。那既是台湾人也是中国人的是22%，那自认为是中国人的仅有8%。如果以年龄交叉来看的话，年轻族群在我刚刚所引用的《天下》杂志这份民调里，它平均值是60%多，那年轻人自认台湾人大概是75%。也就是说，年龄在20几岁这个年龄阶层，大概都比整个平均值多到1%多。这几年有非常多所谓的台湾之光出现，在这个媒体的渲染下来，就是王建民之后，非常多人只要在国外比赛得到了奖项，大家就说他是台湾之光。那很好玩的一件事就是说，这些台湾之光在国外拿到奖的时候，他也许挥舞国旗，也许是振臂高呼，但他们都会说。我们是台湾人，他不会说我是中华民国人，对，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事情哦，这是非常简单，他也不会说我是中国人，他们都会说我是台湾人，或是台北人，对，他们会说我来自台湾什么这一类，会讲这一类的话。因为阮太太是外省，因爸爸是大陆来的嘛，所以伊到即马，伊其实对伊来讲，台湾应该也是爱互国民党管才好，但是对伊来讲，伊嘛认为台湾是独立的。但是伊袂当讲台湾爱独立，对因来讲，迄是袂当讲的代志。认同存在，但是袂当讲的。对阮这代来讲，认同不但存在，而且认同是会当讲的。啊，对我后一代来讲，迄是完全无需要讲的。啊，都已经独立了嘛，啥物统一无可能啊。那我们从这个《远见》杂志同样的这个09年的民调里面，我们也可以看到说，对于主张说两岸最终应该统一的这样的选项，反对的人大概有69%哈。那对于台湾最终应该独立的这个支持度是49.3%。那我在其他的项的民调也看到，大概分别有59%的、56%的、50几的都有哈。所以显示说，如果我们很清楚的问台湾跟中国应该统一或独立，其实绝大多数是反对统一。那这里也可以看到的是说，台湾的认同，它从一种台湾人的意识，它已经逐渐成型成一种国家意识。What's going on, everyone？ 我是阿炳。迄天有一个中国人留言讲，你是台湾人，就不要说属于中国的闽南话。你袂感觉这点不奇怪吗？那有可能一个英国人要甲美国人讲，歹势，你袂使讲英文。敢有一个西班牙人去甲一寡中美洲、南美洲的人讲，哦，歹势，你袂使讲西班牙文。你若要安尼的话，啊无中国人，你拢莫用电脑，你嘛莫用网络，因为这不是你发明。1, 2, 3, 4，阿拉伯的数字 ，you can't use those either。啊，其实咱来用这种想法，你嘛袂使用罗马拼音呢，因为罗马拼音是英文呢。
今日你台湾人，咱若要讲台湾话，咱要讲客话，咱要讲连珠话，咱要讲中文，咱要讲英文，迄拢无差，因为重点咱拢是台湾人。好，我是阿明，我就要讲到这猫。台湾是一个民主的国家，台湾有言论自由，台湾有媒体自由，台湾其实啥物拢足自由。但是你若要讲较紧，其实咱应该会当讲台湾和中国倒位相共。That's quicker. Nowhere, right? Everything about Taiwan is everything China is not. Everything that we do in Taiwan is everything they can't do in China. 对我讲，所有的物件是无共。民主主义为乐，这条路还是永远还是的路。大家好，我就爱听的，要我做做。我2003年去伦敦念硕士的时候，我那时候要申请信用卡，然后他就要开始打我的资料。可是你知道他们英语要用我们的中文拼音，他们打起来就是很不顺。我就说，如果你不介意的话，我可以帮你打。他就说 OK， 然后他就把 keyboard 就挪来旁边给我，那我就开始打，我就噼噼啪啪打很快啊，然后我叫什么名字，家里的住址，台湾的住址，英国的住址。然后最后就有一个国家的选项嘛 ，nationality 这样子，那我还是很兴奋选，因为你前面住址也是在选，那你都有选到台湾，哇，都填好了给他开始检查，然后对到那个国籍的时候，他就觉得不对，他就停下来，就是说 wait a second 这样子，他就看一下我护照的封面，就是 Republic of China 这样，他说这上面是 China 不是台湾，我说可是你们选项有台湾呐，哈，他就说。可是上面是我们要按照护照写，你说他也很 confused， 他就说那他打电话问一下，他就打电话问到他们的上司或者是同事，确定了一下怎么写，然后他最后就跟我说，很抱歉，我还是要依照你护照上写的写 China 这样。那一刻呢，我是很真实的感受，那一刻我心很痛，就是你觉得心里被重击或被刀割，就是你怎么选了一个是我不认同的政府，或我根本很陌生、很不熟悉，没有交涉过的，他也没有为我的成长或者是生活贡献一点心力的国家呢？所以那时候我就眼泪忍不住就掉下来。我现在讲起来还是有点哽咽，我就把眼泪擦掉之后，我就深呼吸一口气，我说你有没有10分钟给我？我告诉你台湾跟中国的一些历史。然后后来他静静的听完，他很认真的听完，他就跟我讲了一段话，对我影响也很大。他就说我有很多中国的客户，那你是我第一个遇到台湾来的 lady。他说，但是我要告诉你，从你跟我这几分钟下来，半个小时，从我们开始工作到你跟我讲的这些话，我就可以相信台湾是一个很好的国家。才有一群人，阮的故事拢无同，认真打拼，度过生活每一天。春夏秋冬，有时也会目眶红，因为故乡不时出现伫阮的梦。21世纪。解严后成长的台湾青年，已逐渐在台湾社会、政治运动中崭露头角，在环境保护、司法人权、教育改革、公民意识等领域努力耕耘，成为推动台湾进步的重要动力。如果没有核电厂，平安长大有多棒？我要一个不带小孩再生能源的国
以前我们的老一辈都会说因为国民党认为来台湾很快就要走了，所以他们对这块土地是不珍惜的，会糟蹋。但是你看这群年轻人，他们是很珍惜这块土地的，因为这是我们的土地，我们的根跟我们的家。不管是在抗争那个农地的问题，啊，还有什么相思寮，还有中科、国光石化，很多很多年轻人都投入这个运动。否决国光，否决国光，永续台湾，永续台湾，否决国光，否决国光，永续台湾，永续台湾，全国青年站出来，全国青年站出来，国光石化倒下来，国光石化倒下来。香港我孟达，江苏有孟达，孟达爱叫拐子，因为孟达们都会那中国股权法。魔鬼筋肉人啊，球场不是你的家，孟达你赶快去孟罗家吃蛋挞哟，还有喝奶茶，不要叫我拐子。江苏南港队打到我，你得赶快去看医生，小心手骨爆裂。其实这次咱台湾跟中国的老舍战争其实有点类似啊，也起因的是讲中国篮球队江苏为了南港队。因来台湾比赛的时阵因为有一个球员叫孟达，然后就是甲咱台湾台皮的吴代豪甲架一个拐子，架拐子迄最严重的边缘的老啊，伊落去的时阵，迄个孟达落去佮教伊家己的队员击掌有无？讲意思就是讲我雕工就是要安尼做的啊，时阵我讲奇怪，啥啊？大家好像吃了一记闷棍，啥无人要讲话，无人要出声，嘛无人要谴责这物件，我就写歌。就骂这个孟达嘛，然后那个时阵，中国的有一个天津饭，爱得嘛写歌回来给我骂，然后的安尼一来一往嘛然后都变成很多台湾的饶舌歌手嘛，刚刚这人啊，就是注意的嘛，然后的骂，然后等一下嘛骂过然后就两边就站起来了。傻逼大只在哭在吼，现在终于知道大只有多丑。打了半天热狗，还在一边秀手，你被骂了，热狗都不敢出手。大只躲藏，怕我知道你是 gay。其实我感觉啦，讲咱台湾人其实还某种程度还蛮像美国的黑人的啦。咱其实处的环境就是讲咱要想要爬起来但是中国安尼国际上处处给咱打压。老舍如果要有多了一个特殊性可能。那是日本啊、韩国，可能比较没有的这种东西，其实就是讲咱处于的国际环境其实还蛮，还蛮有那一种张力的啦，可以去讲出很多故事。到金台等你不想下场，还跟队友击掌，让你回不了大陆，篮协安排你做华航。我要把你架拐子那手剁下来，再用球棒打烂，让他无法接回来。各位立委记者炒一下这个新闻，也请大家四处转寄，我们不能闷不吭声。这首歌一定要让他听一下，我们。大概你若伫网络顶管看到台湾跟中国的乐迷、网民伫玩歌的时阵那个国家认同就很清楚了。你也发现讲，哇，这个大概全世界，我认为台湾的年轻人他会认为全世界他最不喜欢的人就是那一边的网民了。譬如讲，以日本这届的这个天灾来讲，因为台湾是全世界捐钱捐上济的嘛，伫第一时间发生这个天灾的时阵，足侪中国的网民。就开始一直写讲他因死好啦，那些日本狗、日本鬼子活该啦、天谴啦，拢安尼骂嘛。台湾呢都是感同身受啊，大概拢好像是自己的好朋友、自己的亲人，这个遇到这么大的灾害啊，所以都是哇开始安尼招讲要安怎捐钱，要安怎斗相共。所以讲伫迄两三礼拜，偌济中国的网友走来伫这个论坛内底，甲台湾人冤家相骂。所以讲，我也感觉最新鲜的，两边要讨论事情很容易啦。你即嘛繁体改简体，简体改繁体，那就简单了。那有一些词语大家可能不熟，但是你要弄到大家都知道你要讲什么，那就简单。但是意识形态价值是相反的，一边是骂日本人是狗，他们气候；另外一边是捐上侪钱，全世界捐比美国较侪。所以讲，这个你若看到因这两边台湾的少年啊，甲中国的少年啊，你冤家，你就会发现讲，全世界上袂下就这两点。
随着台湾的民主开放，公开讨论统独议题不再是禁忌。2011年6月，一群台湾青年与中国青年在台北市的一家咖啡厅展开一场统独辩论。我觉得大家同文同种，何必要因为政党的争执而有那个什么东西？对于统一，我觉得统一是必然。怎么统一才是我们应该去面对和解决的问题。那我也不赞同，就是共产党就一定要把国民党怎么样，让人家以前也是老大，那你后来也是篡权，所以我是觉得大家应该真正的商量一下，怎样把中华民族、中国这块领土上边生活的人民安顿好、统治好，才是真正要解决的问题。讲到种这个东西，我自己是三类组，我是台湾就生物学背景出身的。这个同种啊，广义来说，我们60亿人口都是同种。那么再接下来是亚种不同，所以说中国人怎么会跟台湾人同种呢？这是在哪个意义下同种？在生物学意义下，你可以说它不同种，你也可以说它是同种。所以我不晓得这个同种要怎么样来做一个尤其是统一论述的一个基础。所以说，我认为台湾事实上留下来的是100年前的中国加上50年前的日本的东西，它是一个 hybrid， 一个混血儿，文化混血。所以在这个意义下，你要说同文，我是有期的。情感上讲，我们怎么可以拒绝这些大陆朋友对我们的这种怎么说？就是我们是同是一家人，就算台湾独立，世界还是怕中国大陆啊？为什么？他世界第一大的经济体，世界第3的核武国家，世界最多的常备军。怎么能让人不怕呢？所以台独是没有用的。他说要接受中国的那个人情，我说对不起，1000多颗飞弹对着我呀，1000多颗飞弹对着我们，整天都是对我们打过来。中国没有那么笨，现在不是像过去的19世纪，现在是21世纪。联合国再怎么说。到时候也不能不管。我们讲统一的时候，不是只有1国2制，而是要3民主义。第二点，就对台湾最安全的方式也是这样，对大陆人民最好的方式，其实也都是我们中华民国主导统一，而不是只有中共主导统一这种事情。应该要由人民来决定土地的命运，而不是在传统国际法下土地去决定人民的命运，就像1895年的惨剧一样。好，所以如果就我以上这几种见解来看的话，就我个人的立场，我觉得中华民国是台湾，因为1949年中华民国已经灭亡了，它不存在一个国家实质存在的要件。我们不是坐这儿讨论一个未来人类社会应该是怎么样嘛，我们就是讨论两岸关系。好，那么回到现实层面的话，台湾有独立的现实条件吗？是不是？那你等他我先说完。所以他的问题是你先别急，对不对？你现在独立马上这边就打，然后他接着讲一个，他说如果任何为台湾人民负责的，就是你主张台湾独立，你不也是为了人的幸福吗？你现在宣布独立，大陆就打你，死的是台湾人，你们这些人有为台湾人的生命负责任吗？请回答。中国是一个霸权，要打台湾，但是台湾最重要的说，在台湾这个土地上的人民。他有没有共同的意识要建立这个国家？如果有的话，要防卫这个国家的话，我相信这个土地上的人民就可以建立他们理想中的国家。不管是现实还是理想，台湾人民觉得说，我们现在在这个环境下，我们有足够的能力建立一个新的国家。那中国要怎么样，我们可以帮忙。但是中国的问题呢？那中国人要去好好去打拼。我有7%的血统是外省的吧？除了1%不是。对，好。然后，可是我觉得我在这块土地长大，然后我认同这块土地的文化，然后我认为台湾的软实力，我们所发展出的那种文化的活力，跟我们这个社会的性质，如果像您说的是要去。扩展给全世界的话，我希望大家认为这是台湾的软实力，不是中国的软实力。再来是第二个，我认为台湾可以作为中国的典范，可是我们2300万人并没有承担13亿人迈向进步的义务。我们可能有这样子的权利可以带领他，可我们并没有要去负担这么重的义务。你就刚才所说的
台湾承担中国13亿人口义务的问题，我想反问你，到底现在是谁在承担谁？台商所有现在在大陆设厂，然后赚的都是大陆的钱，还用的全都是大陆的廉价劳动力，然后这些大家都懂的，所以我就不再详细阐述。说你刚才所谓的台湾自己的文化，那我也想要告诉你，那个文化是国民党从中国带来的文化，而不是。当然，台湾也有自己本土的文化，但你们也知道南北方的文化，就台湾本岛的南北的差距也是很大的，对吧？其实从历史上来看，美国抛弃我们中华民国，或者是抛弃我们台湾很多次的。在国共战争，国民党失利的时候，美国就讲对华政策台一夫，就把台湾抛弃掉。然后到了季辛吉那混蛋的时候，又以拉一炮使的方式跑到中国大陆去和周恩来会面，然后甚至还打算出售 F-16给中国大陆，那很可怕的。后来好在是发生6次天安门事件，美国才对中国大陆进行军事封锁，才救了台湾，所以台湾才也救中华民国。所以去讲美国会不会保护台湾，上个月还有个美国前国防部的官员讲说，美国不应该为了台湾而和中国大陆决裂，我们应该要怎么样，又讲出要放弃台湾的那种话。只是幸好他被其他参议员电，只是这种话以后还会再出现，所以要把台湾的安全摆在美国的保护上，我就觉得太不可靠了。你们每个人口口声声都说你们主张的是和平的统一，那我请问对岸的同学，你告诉我，在哪一种和平统一的方式是可以不承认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为前提的？如果我们今天主张两岸是和平统一，要么很简单嘛，台湾人民公投嘛，要么你承认台湾是主权独立国家，由一个代表台湾的主权者代表台湾去跟中国谈判。如果你今天不承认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那个和平统一的条件实行的可能性在哪里？我看不到。所以我觉得中国人是非常不负责任的，在谈和平统一的时候是完全没有提出一个可能的方法。然后谭不颖就说恐吓嘛，就像你讲的，你不要，你要我就打过来，就结果就变这样。对，公投没有用的，因为那个好友联合国就背弃我的第一个家伙啊，这样的，联合国就他的各个决议当中就背弃了我们中华民国嘛，然后就连一点点机会都不给我。我们都讲说台湾安全从长期来看，希望是对台湾安全有好处的统独来讨论独嘛。也许你们认为说独对台湾的长期安全有好处，可是你有没有想过，如果我们放在一个眼光更大、整个东亚的一个格局看如果台湾一旦独立的话，尤其在中国面临转型的情况下看，我们依据普京的例子，你可以看到，就会迅速的激发起在转型过程中狂热民族主义的力量，会导致一些有战争野心的强人上台。在中国，那普京就已经是例子了。那么这样的一种结局对整个东亚和平有利吗？对台湾有利吗？台湾为了2300万人的这种满足感，而使得整个的东亚进入到动荡，本身其实也影响到台湾的安全。他说，如果台湾去追求独立，这样会不会影响到整个东亚的安全？然后这边不断有人提到要谈现实，那我请问各位，我们真的来谈现实就谈现实。台湾这20几年来的主权能力是不是越来越增加？这是事实嘛？我们从不能选总统到可以选总统嘛？我们具有，我们现在护照还印台湾，我们的主权能力是越来越增加。我们有没有因为这样主权能力的增加而受到越来越多的危险？不仅是没有，而且我们的安全越来越多，这是事实，现实是这样。而且正因为台湾越来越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中国在国际上要成为霸权的能力才受到更多的牵制，这一点对全世界才是好的。如果我们今天为了这种说法让中国台湾追求独立，会让中国怎么样？好。难道我们现在放弃既有的追求到的主权能力，台湾就整个送给中国，让中国的主权能力，让中国在东亚在国际上它的能力更做大，这样子对整个全球是好事吗？我想正是因为我们站在对整个全球的考量，台湾更是应该要去追求主权的独立，以这样的能力来跟中国作为一个抗衡跟制衡。而且这20几年的历史也告诉我们，这条路是对的。香港的历史也告诉我们，香港放弃的结果就是它是错的。我们的未来啦，这没有针对，这是一个很现实的问题，真实的问题就是战争、敌我、强弱、决断的问题，不是其他这种。我以后国家要怎么样？说这个我的跟文化，我跟你讲，印度国家的成立，它语言大概有4万多种，那之后只剩下1000多种，意味着是什么？剩下的文化都消失了，所以一个文化消失没有什么大不了的，
也没有什么值得大家这么这没有什么东西，在这历史上就是这样，这是真实的事情。那再多说什么我的文化跟大陆有什么差别，我们台湾有什么文化，其实是蛮滥情的一种论调。我不知道，我可能年纪比较轻，可是我觉得现在民主跟自由已经是普世的价值了。我觉得这是应该是好，因为应该是人都要去追求的事情吧，也是这是我们的尊严啊，对吧？怎么可以因为就别人拿枪指着你头上，然后叫你闭嘴，叫你听他们的话，那你就要去做呢？所以我说刚才就是他那女士讲得很好，就是如果要上战场真的去抵抗的话，可以做到吗？我觉得我是可以的，因为这就是人的普世价值啊。如果说今天大陆可以跟我们一样这么的民主、开放，然后跟我们一样还可以干掉说国民党政府怎样，民进党做也不怎么样，然后而且如果我们因为统一可以让我们中国人、华人在国际上扮演一个很正义、积极、正面的角色，我们可以不用一直都是吸收到西方或者是美国的霸权文化，为什么不行？如果我们可以有这么强大的力量，有这么大的资源去制衡国际社会一些不正义的事情、不环保的事情，何乐而不为？所以我觉得统一更浪漫了，我们也可以努力看看。他说，因为台湾的这个民主啊，我们以后一定可以到这个是统一中国什么什么的。我觉得，算了吧，别那么累了吧。台湾这么小一个地方，国民党统治了这么多年，我们都已经还没把它搞下来呢。你还看这个共产党，我真的看不起中国人哎，为什么？因为你看看那知识分子都到躲哪儿去了？你们天安门到现在还没平反呢。很多人都在讲说大陆不会打过来，我要说，我坚决反对这种看法。我们是有过血的教训的，就是你不能把你的安危寄托在大陆的政权的理性上，因为那个政权是不理性的。这就扯到89年，89年全国上下都认为共产党怎么可能在天安门广场开枪？一个政权连自己人都杀，为什么不会杀台湾人？那假如我们的最大心愿是和平的话，那现在我觉得台湾是离独立是比较接近的。我觉得在我定义的台独里面，我们现在只缺国际认同。那我觉得我们离统一比较远，那我们干嘛绕这么远一条路去统一呢？我觉得在台湾，就是以我的立场的话，我觉得台湾已经是一个国家。那就是以刚刚的立场讲说，那假如我要先想要统一的话，我必须要先想的是，那统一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谈到认同问题，回归中国14年后的香港人感触特別深刻。即係對於我同一輩嘅人嚟講咧，就會有好大嘅會好多時遇到一個問題就係當要去到海關啊，或者係有好多資料要填嘅時候，要填我哋嘅國籍嘅時候，我哋就會停咗喺度諗好耐。咦，究竟我哋係屬於英國啊、中國啊，定還是應該淨係寫香港呢？咁我諗其實好多時我哋都會寫香港嘅，而唔會寫中國嘅，因為硬係覺得其實我哋係同中國係有分別嘅，我哋係唔同嘅。咁我會覺得其實係即係呢個身份認同嘅問題一直都係纏繞住我哋呢一代嘅。9次回歸之後，有人做過調查說，還是有17%的香港人覺得自己是香港人，不是中國人。然後我大概是那17%裡面的，我很羨慕你們台灣人明明確確的說自己是台灣人，跟中國大陸人有分別。沒有人願講，不義於今日起相對，獻花這英烈，再思念中國，齊共記起血淚情，待超說，眾多烈士，有請到現場，願你能
其實自從回歸咗之後咧，成個香港嘅嗰個民生啊發展最大嘅改變咧係好多時嗰啲政策咧，其實諗真啲原來唔係為香港人而定喎，有得發展原來唔係為香港人而發展喎，其實係會因應即係大陸國內嘅一啲需要而去發展嘅。咁就好似其實我諗最熱門話題啦，就係講緊香港嗰個地產嘅發展啦，即係非常之瘋癲嘅地產發展。即係我即自問都已經係，我諗係比一般人，即係一般人可能揾幾千蚊已經係好少少咁樣，但係都覺得係太恐怖，即係你都俾唔起個錢，就算租錢咁樣租間，即係啲人拍嘢咁樣租間嗰啲間房100尺、100尺都講緊3000蚊咁，啲點樣住人？租一日？唔係，即係一個月啫咁樣計。但係嗰間房係乜都冇嘅，即係一條巷咁，四五張啲台，五張啲台，五六張啲台咁闊咁樣就話一條巷咁樣就話3000蚊。高鐵已經係一個好好例子啦。其實我哋香港人有幾多時候會用到個高鐵去來往呢個中港兩地啦？咁其實你發覺其實佢起呢個高鐵嘅時候，背後嘅原因會唔會係因為其實佢順便都會喺高鐵嗰站咧，其實佢個站就係喺西九龍嗰個文娛藝術區嗰度嘅。咁其實嗰度咧表面上係一個關於香港嘅一個文化藝術嘅一個區域啦，將會發展一啲文化嘅場地、一啲藝術表演嘅場地啦。咁但係其實佢有另外嘅一半嘅地方咧，愛嚟起一啲發展一啲住屋啊、一啲房屋嘅。咁其實嗰啲咁樣嘅地產項目咧，其實並唔係香港人可以輕易負擔起嘅，唔係普遍香港人可以負擔到咯。咁你見到其實佢成個規劃都係順應翻其實可以有更多嘅一啲大陸嘅一啲有錢嘅人可以嚟到香港住嘅呢個咁樣嘅模式咯。你見到其實近呢10幾年回歸咗之後咧，香港嗰個地產嘅發展係非常之恐怖嘅。香港始終是一個商業城市，以前的人做事都是用商業的角度來進行。那你說如果牽涉到政治的問題，如果你的態度是那麼反抗的話呢，你在商業方面就沒有那麼順利了。所以回歸之後，很多傳媒啊，就是辦報紙啊，很多都自我審查，會自己先過濾，報喜不報憂啊。你大陸有什麼不好的，他可能不會講啦。現在傳媒敢說話的就剩下了1、2張報紙，其他的都不敢說了。即係嗰個言論自由，其實我嘅睇法就係唔係單止媒體上面嘅咯。應該話，如果淨係睇媒體嘅話，嗰個言論自由基本上就唔係真正嘅所謂言論自由。言論自由係講緊呢一啲市民有冇辦法去發表佢嘅意見，而嗰啲發表嘅意見係可以俾到其他市民知道㗎嘛。咁個情況就係當主流媒體去壟斷咗嗰個大家所謂得知啲咩消息、得知啲咩意見嘅渠道嘅時候，而佢哋有一啲自我嘅審查咧，咁個問題就係好大咯。真音權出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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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多真心的熱假，但有一個空，不會死記着它。無論論語怎麼打，自由仍是會害怕。但有一個空，不會死記着它，來自你我的心記着它。我哋今日喺呢度都有同一個訴求。我们有认识很多世界各国的音乐人，包括香港。像今年春啊，就有香港的朋友跟我说，
拜托你们台湾一定要撑住。就连新加坡人都跟我们这样讲。对。新加坡人还说，就是台湾是华人世界唯一民主的国家。那感觉最近越来越一直靠中国，他也很担心我们会不会最后也是跟中国一样。所有华人都跟台湾人说，台湾要撑住，但只有我们政府不撑住。事实上很多人都用香港模式在看台湾，如果被中国并吞，因为所以很多人会看香港应该还好嘛。虽然香港其实他也不断在抗争嘛，包括言论自由的问题等等。那很多人说应该还好啊，你看香港这样好像目前还维持某种他们的自由度。但是台湾现在是一个国家，香港当时是没有办法选总统的。我们的状况比较像是吐蕃、西藏。西藏就是因为他们原来有自己的自成的，他们有自己的政府，所以他们被镇压的很充分，因为他必须抹灭你国家的痕迹。台湾是一个国家，台湾没办法，台湾是自己选总统的。台湾是一个国家，他必须抹灭你这个国家的痕迹，所以不会是香港模式。讲抽象的什么国家认同，可能很多人会觉得这是别人的议题，或者是你们这些人的争议。但我们就来谈，那你的生活，你要选择什么样的生活方式？你想要上网的时候被限制吗？你要 Google 的时候，你就 Google 不到某些东西。你要过这样的生活吗？你要过你的资料都被掌控在某个机构的生活吗？比如说，今天台湾可以在世界地图上任选一个国家，说我去加入你们，成为这个国家。说如果我可以选择的话，我绝对不会去选中国的嘛。我感觉你若愿意选定遐做这个劳力剥削，做这个城乡剥削的物件，做这个人民没有移动的自由，没有集会结社自由，去啊！但是你莫甲我拖落，我的要求关是安尼，你莫甲我拖落，你去。我就赞成因去，因为我感觉人就是有选择伊要去的所在的权利，这是最基本的权利。但是有人不想要去啊。台湾已经是一个这么缺乏社会正义的一个目前的政府了，那你还去倾向一个更糟糕的一个国家，这是对我来讲，这是很不合逻辑的事情。今天中国，它对世界其他国家想象的只有剥削的关系。我今天不要干这件事情，所以我台湾需要独立，我需要有一个新的政治主体。我们要追求的是跟第三世界国家不是剥削的关系，是合作的关系。那这件事情中国做不到，所以我不可能成为中国主权的一部分。我认为台独应该提出更多的具体的主张，而这些主张很明确的是中国的政权不会去做的，这样的台独才会有价值。如果我们坚持主张的那一个价值出现了，我们要追求的那种理想社会是什么出现了，然后每个人也相信这个价值也去做，那中国跟台湾的距离那个距离就是不言而喻的，然后是非常非常清楚的那个界限，对，那个是台湾要独立的条件啊。想摆个小妹，请我饮酒小酒来坐，有你甲我三个交会，自由才会开花。前开我徛伫遮，互因听着咱的声，这片土地拢无过客，生命就爱做伙。恋爱无分东西。不懂不读，我认为是最糟糕的啊！在台湾现在各种可能的政治选择是最糟糕的。我跟
这个中国朋友说不统不独这件事情对谁有利？是对中国既得利益者有利，对台湾的既得利益者有利，对美国的既得利益者有利。就台湾啊，中国跟美国运用台湾现在这样的不确定的关系，进行各种不当利益的交换，结果变成台湾变成美国跟中国在各种利益谈判交换的筹码。自由，人民自由，或许有些人会认为说，台湾文化跟中国文化有它的相近性，但是我必须说，这个台湾文化跟中国文化的相近性绝对不会超越于台湾文化跟中国文化在民族文化上的差异性，也就是民族文化已经成为台湾文化的一种内涵。而这样的一种民族文化底下，我们的认同，它就会是一种开放的、健康的、多元的。所以我们必须很骄傲的是说，台湾有自己的主体性，很重要的一个基础，跟中国文化跟中国的不一样，就是来自于我们这个民族化的这样一个成果。所以我们很难想象说，一个这个集权的中国要反过来统治一个已经民主化、有自己主体性、有自己国家认同的一个国家，对年轻人而言，这是完全的不可能。从台湾的历史经验来看的话，不管是1895年对日武装抗争的那一次的流血，还是说在1945年以后，尤其是1947年的228事件。这2次流血的经验都告诉我们一件事，也就是说，流血不一定是来自异族统治。像在蒋渭水他们这一群日治的知识精英里头，他们很多对于中国是有相当深厚的儒牧情怀的，他们认同中国是祖国，他们崇拜孙中山的革命。因此，在所谓光复的时候，有许多人是非常高兴的，认为我们可以摆脱日本的统治，回归到祖国的怀抱。可是为什么流血还是发生了？那是因为他们发现来的跟他们想的完全不一样，是在完全不同的文化脉络下所形成的社会条件的交汇。这样子的文化条件上的差异，就会形成一个很大的 gap， 而这个 gap 就是大到非得要踩着别人的尸体才能够填过去的。我觉得从台湾的历史经验来看，我们真的可以相信，在社会条件跟外在的制度，以及内在的文化认知跟历史发展都差异这么大的2个政治体或国家，真的能够因为非常遥远的一个历史上的某些共同性，或者是因为眼前的经济利益，就能够弭平这样子的一个 gap 吗？我是没有那么乐观。因此，我觉得如果是在这个情况之下去谈统一的话，恐怕我必须悲观的说，可能会再一次流血。我们曾经有一个熟悉的名字，以一种辽阔的声音，从清澈的溪流中响起，在山的永恒里接近。对我来讲，台湾一个最好的部分，就是一个最好的所在，就是台湾是一个最少年的民族。即马台湾人，台湾的少年家啊，咱有法度去影响着台湾的未来。即马你来讲全世界，无足侪国家会当安尼呢
there's not a lot of people that can actually shape the future of your country, right? 最近, the Middle East, in Africa, you're seeing a lot of this happening. In Egypt, Tunisia. It's really great to see. 所以我觉得有看到很多在这种不同的领域里头都有年轻人在发声，因为这是自己的国家自己顾啦。我觉得就是自己的国家要自己顾好啦。对，我们比别人痛苦跟辛苦的地方就是一直有国家认同的。走出去就你是台湾人，可是另外一个幸福的地方是，也许这个国家就会在我们的手中诞生。我们很辛苦，但我们也很幸福。我们也许有机会让这个我们理想中的新而美好的国家是从我们手中诞生的，这是我们共同的幸福跟机会。在风中吟唱的熟悉的名字，依旧是辽阔的声音，随汗水流过颤抖的土地，脚下是心动的记忆。我们重复着祖先的叮咛，当贝基，巴贝基，我们抬头着祖先的步履，风雨四季，海洋坚定，我们怀抱着故乡的天命，美丽岛屿，无穷生命，我们面对着未来的命运，引领追逐自由和平。才有一群人，阮的故事拢无同，认真打拼，度过生活每一天。春夏秋冬，有时也会目眶红，因为故乡不时出现伫阮的梦。才有一群人。阮有同款的愿望，认真打拼，度过生活每一天。想起故乡，有时心情真沉重，因为故乡有时欢喜甲不知人。阮即马伫这徛起定定，想太平洋的彼边，千里风景甲坚定咱对台湾的疼心。故乡不若是地理，是咱的共同基地，随时准备对咱的台湾奉献家己。一群人，阮有同款的愿望，认
真打拼，度过生活每一天。想起故乡，有时心情真震动。因为故乡，有时欢喜甲不知人。阮即马伫这徛起定定，想太平洋的彼边，千里风景甲坚定咱对台湾的疼心。故乡若是地理，是咱的共同基地，随时准备对咱的台湾奉献。家己